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我发现很多朋友早上起来的时候，咽喉部位总是感觉有痰，咳也咳不出来，而且这种痰是这种感觉，如里在喉，咽之不下，吐之不出，总感觉咽喉部位像有一个黏黏的东西一样。如果使劲的咳痰也会咳出来，而咳出来的这些东西是黏黏的，数量也不是很多。这种情况是什么原因呢？其实就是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的脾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也叫做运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运化水湿。所以如果当脾虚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会下降。这个时候我们体内的水湿就会从水湿湿聚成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总有吐不完的痰。中医有这样一句话，叫做怪病皆由痰作怪。这句话不是说世上罕见的怪病，其实都是痰引起的。只要把痰化掉，这个病就不治而愈了。很多人都有痰，用了很多的化痰药，一时见效，过了一段时间又有，这是没有解决脾的问题。所以加强脾的运化能力和肺的宣发能力，才能够治痰之道，治标又治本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方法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小把的枇杷叶，我这个是直接在药房买的，如果有新鲜的也可以用新鲜的。枇杷的果实非常受人喜爱，它柔软多汁，风味鲜美，而且具有润肺、止咳、健脾、清热的作用。许多人都熟悉用枇杷果实制作川贝枇杷膏，但很少人知道，枇杷的叶子它也是一种宝贵的药材。它被中医称为是八叶或者是卤肝叶，有润肺、清肺、止咳、化痰，作用非常的好。枇杷叶可以治疗咳嗽、消痰、定喘，能够断绝痰湿，化解顽固的痰液，缓解喉咙、喘息、止气喘等症状。此外，《本草纲目》中还提到，枇杷叶它可以降胃气、清热解暑、解毒、治疗脚气等等。不仅如此，用枇杷叶煮水，它也是一种常用的方法。它在镇咳、祛痰方面、健胃止呕方面有着独特的效果。另外，枇杷叶水对于预防感冒、抗病毒，它也有一定的作用。枇杷叶我们用清水多清洗几遍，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。接下来再准备一点点的陈皮。俗话说，一两陈皮一两斤，百年陈皮胜黄金。陈皮在日常生活中，它是一种常见的中药材，虽然没有名贵与黄金对比，但是陈皮的药用价值确实让人惊叹。放置时间越久，其药效越强。古人认为陈皮可以理气、健脾、燥湿化痰，历代医家都把陈皮看作是治疗肺脾痰湿的良药。其中最著名的当属千年名方二陈汤方中，陈皮和半夏联合作为君药，它可以理气健脾。陈皮具有很好的理气健脾的功效，对于脾胃虚弱、消化不良、腹胀等症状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，还可以燥湿化痰，对于咳嗽痰多、支气管炎等症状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，能够稀释痰液，促进痰液排出，有助于改善呼吸道不适的症状，还能够疏肝解郁，对于肝气郁结、烦躁、易怒等症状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，还有活血化瘀的作用，对于跌打损伤、淤血肿痛都能起到缓解效果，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加速淤血消散。陈皮用清水清洗干净，接着准备一口锅，把准备好的枇杷叶和陈皮放入锅中，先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它们煮上15分钟的时间，
趁这个时间，我们准备1小节的白萝卜。白萝卜是不需要去皮的。白萝卜是一种神奇的食物，它具有多种的功效和作用。白萝卜低热量、高纤维、高抗氧化剂的食物，它可以帮助我们减轻体重，改善消化系统和心血管系统。白萝卜还有很好的消炎止咳的效果。白萝卜性凉、味甘，其中所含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的含量特别丰富，能够有效地帮助人体提高抗病能力，具有很好的消炎、化痰、止咳、理气的功效，可以辅助缓解包括感冒在内的多种疾病。白萝卜把它切成薄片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的老生姜。生姜它既是一种调味品，它也是一味中药材。生姜富含营养素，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B6、矿物质和纤维素等营养素。生姜它可以促进肠胃蠕动，增强消化功能，并缓解胃痛、恶心、呕吐等症状，还能够抗炎、抗菌、抗氧化，能够缓解关节疼痛、肌肉疼痛等所引起的疼痛不适。最重要的是，生姜还可以清除呼吸道所带来的分泌物，具有发散风寒和解表的效果，可以治疗风寒感冒，起到止咳化痰的效果。生姜是不需要去皮的，生姜皮是属于凉性，生姜肉它是属于热性，这样两者一起食用效果会更佳。我们取出1小块，把生姜切成薄片。我们在购买生姜的时候，最好选用这种黄肉的姜。这种黄色的果肉，它的姜钠素会更强，药用效果会更好。这个时候，我们的枇杷叶和陈皮也煮得差不多啦，它的营养物质都已经释放出来在汤中。接着，我们再用一把漏勺，把里面的汤渣给它捞除干净。全部捞干净后，再把萝卜和生姜加进来，再加入1块老冰糖。冰糖不仅可以增加口感，而且还能起到润肺作用。再盖上盖子，继续煮上10分钟的时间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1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一整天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。煮好之后，我们加入几颗枸杞，搅拌搅拌，再煮3分钟就可以装入杯子里喝啦。我们可以只喝里面的汤汁，这些渣可吃可不吃。这道汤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作用，特别是在春天多喝的话，还可以预防感冒的发生。对于喉咙有痰、痰多、经常咳都咳不出的话，可以多煮来喝，效果非常的显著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